大刀螳螂有多猛？肆虐美国捕杀鸟类、原生物种都要让它3分。在大众的印象中，鸟吃虫似乎是亘古不变的真理。不过在大洋彼岸的美国，就上演着以下课上的戏码：被捕的鸟是蜂鸟，而主人公则是我国的原生物种中华大刀螳螂。中华大刀螳螂普遍分布于我国南北各地，在东南亚和日本也能见到。成虫体长通常都能达到10厘米左右，是体型较大的螳螂之一。在形态上，中华大刀螳螂拥有典型的螳螂体型，2个大复眼，一个三角形的头部，流线型的身体，宽阔的前胸背板，以及一对长而强壮的前肢。前肢末端有钳状的结构，用于捕食和自卫。大刀螳螂的前肢虽然很威风，不过破对手的防御主要靠口气，镰刀主要起固定作用。大刀螳螂和中华虎螳是国内最常见的2种螳螂，二者乍一看也比较像，不过一般情况下中华虎螳比大刀螳螂粗一些，而且大刀螳螂的翅膀像光滑的草叶，中华虎螳的翅膀类似于树叶，二者的区别还是比较明显的。美国原本没有大刀螳螂分布，直到19世纪末至20世纪初，大刀螳螂的虫卵附着在植物上，远渡重洋进入美国，毫不费力地积攒了原始股。后来美国为了对付蝗灾，开始真正引进大刀螳螂投放，逐渐开始一发不可收拾。在原产地，大刀螳螂经常捕食农业害虫，平均每只螳螂每年要吃1000多只，所以它们一直被视为益虫。而且大刀螳螂也是一些青蛙、蜘蛛、蜥蜴的食物，甚至金环胡蜂都能时不时给它们来一家伙。所以就算我国螳螂的数量众多，但还没到破坏生态平衡的地步。而美国就不一样了，美国本土缺少有特点的肉食性昆虫，大刀螳螂竞争压力小，于是就把目光投向了小巧的蜂鸟。大刀螳螂是天生的伏击高手，出手速度快到蜂鸟根本来不及反应。据统计，美国每年约有 5% 的小鸟是被大刀螳螂干掉的，在影响鸟类种群的同时，也间接影响了与蜂鸟有共生关系的动植物，造成损失超过 2.7 亿美元。在一部分地区，美国的动物爱好者和爱鸟人士对大刀螳螂可谓是恨之入骨。当然，大刀螳螂对生态的影响也就止步于此了。它们在美国是入侵物种不假，但还没到泛滥的地步，至于导致部分物种灭绝那更是扯淡。美国本土有原生的短翅螳，体长虽然略短，但是成体好歹也有8厘米，大刀螳螂不一定能全面压制。这2种螳螂占据的生态位一样，捕食蜂鸟这种事短翅螳也干过。一个地区内螳螂的数量一旦过多，它们就会互相捕食来控制数量。而且美国本土很多鸟类数量多到惊人，比如100多年前放飞的那几十只椋鸟，如今已经发展到上亿只，足迹遍布美国全境。什么蝗虫螳螂都是它的盘中餐，加上野雁、大维尼8哥的围堵，大刀螳螂泛滥不起来。最重要的是，螳螂一般只吃虫子，经常吃红肉，有死亡的风险，对基数庞大的蜂鸟造不成灭顶之灾。这2种螳螂只能内卷，很难出圈，对环境的破坏能力相当有限。